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台北股市啊，最近啊，经常有这个让操作台指期的朋友有输钱的机会啊。老船长怎么这样讲呢？你看嘛，这个是轧空秀，有没有？空单在这边被轧死，对不对？好，反手做多，个戏啊，双八。你今天参加投顾的老师啊，操作期指的。有没有被双八？一定有。老船长啊，你怎么不知道？我们这边是做多大赚，这边做空大赚。我跟你说过了嘛，你是跟那个猪头，怎么可能呢？对不对？你当初参加他就是用各种谎言、假绩效把你骗进去的嘛，是不是？因为他跟你一样，他是散户啊，了解意思吧？他常常会做相反的一边呐，散户的大概天生的专长，就是跟行情怎么样对干啊？我指的是操作台指期的时候不是吗？你有这种遭遇的，我只能说你差不多了啦可以去刷存折迈向归零高之路讲不听，对不对？叫你好好的做股票，你不听，哎呀，股票不好赚，哪里会重电股涨翻天了，对不对？我们今天就要好好的来分析一下重电股。当然啦，全市场只有我讲的是真的啦，其他老师看到重电股涨就怎么样，就进行膜拜。那你们这些吃瓜群众呢，听了老半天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因为鬼扯淡你听听看老船长怎么讲你记在心里面。我讲的话后面大概都会印证我今天特别跳出来干什么？来救一群喜欢追高的你们这些喜欢追高的人就好像你很喜欢玩那个极限运动，有没有？一个不小心就撞壁死掉了。那个极限运动其实某种程度来看像自杀一样我从来都不鼓励，而且我非常反对什么极限运动有些人就很狂野，我就怎样，我就要这样对，你有没有想过你的家人？你爸爸妈妈把你养那么大你去搞极限运动，是不是你挂了是谁难过这些年轻人呢，我觉得真的很不应该啦那事实上也很多年轻人做极限运动死掉的，是不是？我不是在这边危言耸听股票市场也是一样。我先举个真实的例子来，3661这一支股票今天又大跌它今天已经剩下2000多了，本来还有3000多三字头在这个地方，我在节目上我说这支股票本益比已经怎么样？来到100倍你一定要小心，万般拉抬只为出。那它是因为7点多亿的小股本，所以呢，筹码集中在少数主力手里面，他高兴怎么拉就怎么拉。可是他拉到这一天出现中长黑的时候，我在节目上公开讲，我说这一支股票挂了，很多人不相信呢。因为他们看到世信 KY 再创历史新高4500多块，哇，不得了啦，通通歌功颂德对不对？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这公司怎么只有赚45块EPS 只有赚45块，本益比炒到100倍不是4500吗？主力心想，这再炒下去大概也没人信，出货。我就说你不要再去，你在外面看戏的都不要进去有的人要赶快跑不听我的人就一个字戏。他这边有反弹的时候，我照样跟大家讲，这个弹完还是要死这边弹完我跟大家讲还是要死而且到今天我告诉你这还要继续死你不要怀疑它本来从哪里涨起来的，你自己看你自己看。一家公司我可以告诉你，2年不会变化这么多啦。从这个多少钱自己去看，居然涨到4500块，这个就是炒作他们会配合一些题材，再加上一群猪脑袋的投顾老师会在那边擦脂抹粉，然后呢带着会员去买特别会员，因为这一张几百万的话，必须要很有钱的会员，他们就称它为比如说特别会员总统会员环状云色这个雷射对不对？什么什么鬼会员，就取一堆很了不起的名字。那这猪脑袋有分大中小这个大猪脑袋大猪头对不对？就宰用力一点，会费交100-200万
然后那个交易200万的那个猪头会员还在那边觉得很高兴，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参加顶级的，对不对？死最惨就是顶级的，为什么？这一张都几百万了，特别会员买得起啊，是不是？我算过了，从这里啊到这里不多了，一张赔150几万了，一张就赔150几万，买个10张就赔1500多万了，看你多有钱啊！而且还要跌，为什么？它到今天收盘2900块，我都认为它贵得要死啊，贵得要死，听得懂吧？很多股票它是炒作上去的，怎么上去它就给我怎么下来。你们把我的话记住，如果有些股票它很少，就是哇，它本来 EPS 比如只有2、3块，哇，突然间变成20、30块、30、40块，啊，公司接到怎么样天王级的订单，或者公司有超级无敌的这个秘密武器，毛利率又超高的，那人家涨合理嘛，对不对？世芯 KY 有吗？没有啊，它去年就是45块啊，这个能造假吗？这我能造假吗？就45啊，45你涨到4500啊，那现在有一档股票在走它的路啊，它的名字叫华城啊，各位，华城哦，去年哦赚将近1个股本，还不到1个股本哦，好，我们算它10块好了啊。股价多少？946，它如果涨到1000，刚好本益比就满100倍，好，所以华城再往上走，你就要小心了，很有可能会走世芯 KY 的路啊，你不要不信邪啊！来，也是小股本26亿啊，它从多少涨起的啊？这里的时间也不过怎么样？经过了不到1年的时间呐，啊！你老兄可以从几十块涨到900多啊，这是无法无天到的极点呐。那他们说这叫小鹰概念股啊？为什么？小英总统说要飞核家园2025啊，是100%跳票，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你有本事你现在再把所有核电废掉啊，那电价还要飙到哪里外太空去啊？现在涨电价大家叫得半死啊！那你当初支持飞核家园的，你把嘴巴闭起来，你叫什么东西啊？那涨电价刚好而已，难道你要叫台电倒闭啊？台电1年亏损几千亿啊，这样亏下去，台电就倒闭啦，没有台电公司啊，大家都没有电啊，对不对？所以很多东西哦，你仔细去想，华城这家公司经历不到一年的时间，股价可以从几十块，我们说50好，涨到快1000呐。为什么？小鹰概念股啊，它跟基本面已经没有关系。你自己看我侧标怎么写，好，没有任何关系，就是炒作。你不要跟我说这家公司多厉害，没有，就是没有多厉害啦，赚不到1个股本，股价快1000块，厉害什么东西啊？大家有没有觉得它跟世芯 KY 很像？但是全市场只有我一个人讲真相。你们这些吃瓜群众看节目都是哇，华城好棒棒，今天再创新高涨停锁，然后一堆人再去追的，最后的下场就是3661啊，看到没有？摔死啊，摔死啊！这个波段的起跌点我就提出警告。当然啦，我认为华城呢，下个礼拜还有高点呢，啊，因为它涨停锁住嘛，锁1200多张，可能人家要做到本益比100倍啦，就是。涨到超过1000块，然后就会有一堆怎么样亡魂有没有猪脑袋去买在最高点，就跟这个一样3661啊，赔死啊！那全国只有我一位会做这样的工作来怎么样提醒大家，其他你看别台今天都在表演重电呐，哇，这个太好了，只要涨他就说好，跌他就说坏，这些老师基本上没什么脑的。哦，你们看他们的节目，你也保护不到你的，你听到都是鬼话跟假话，明白吗？那你说这个华城从50涨到快1000了，各位，你认为有人从50块报到1000吗？我不相信的，这中间50的60就跑光了，然后再不断有人进来出去，进来出去，没有人从50报到900多的啦，除非怎么样，他忘记有这个股票，而且他可能买2、3张而已，他有可能压房子买吗？重买，不可能。对不对？所以说也不用去羡慕，这边都进来出去，进来出去，大家进来都是赚短线的，明白意思吗？那最后一个老鼠就是怎么样？
可能在华城1000块的时候进来啊。我认为它到1000的机会很大，应该有主力会就是拉给你看。你们认为不会怎么样到1000嘛？对不对？这第一个阶段我先这样讲哈。等一下我们下半段再讲轧空的问题。好，那你再看这个1514这个亚力，好，这也是无法无天。好，注意看有没有？从这里也是差不到1年前这么低的股价，对不对？20-30块可以拉到多少？今天多少？168这公司赚多少钱？去年赚差不多3块本益比呢是输给华城很多为什么这样？因为它不是小鹰概念股小鹰概念股叫做华城，不叫亚力亚力是被带上去的还有一只叫中兴电，这一家公司才妙了他之前还给你搞了个大利空，各位记不记得？摔死去年也只有赚3.25股价呢一样炒翻天了这些股票以前都没有人要的，然后呢，今天锁涨停212，本益比高达60倍全都在炒题材赚钱有那么厉害吗？完全没有各位千万要记住老船长讲的话，你不要以为股票市场炒题材就可以了。世芯 KY 铁证如山了，我再讲一次不服气的闭嘴那你解释给我听呢而且我还敢跟你预告，这家公司未来不用多久会有一根涨停板干什么？再套一堆猪脑袋，然后再杀。它要跌到什么时候？跌到它的本益比合理为止股票市场就是这样子如果你今天世芯 KY， 你不要说你赚45块，你 EPS 如果赚200的话，你炒到4500，我没有意见对不对？大立光曾经到6000多那大立光的 EPS 呢，比它高多了嘛。好，下半段节目回来，我们来讲轧空的问题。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那么重电股当然不是华城、中兴电跟这个亚力但是因为这3档涨得最凶我们来看一下华城的融券各位看一下华城我们把这个做一个调整我们这边不要看什么 KD 我们看一下它的融券来券余额各位自己也可以操作券余量按下去各位看到没有这些融券都在这边补掉，都输死了，有没有？补下来，现在要开始重新放。我有去查过了，又开始放了几百张，前面的2000多张全部输到断头。股票市场就是这样华城涨有没有基本面？没有纯粹题材小鹰概念股非核家园对不对如果这几只重电这么厉害的话，请问大家，我一句话要讲完了，要涨电费干什么？他们这么厉害，台湾就这几家公司就好了，对，就不会缺电电费为什么在涨？对不对？他们只有辅助的功能，
明白意思吗？公司真的没有那么赚钱，只是这一波炒重电啊，因为小英也快下台了嘛，5月20号嘛，对不对？接下来赖清德总统要上来了嘛，好，可能就是军工了啊，因为大家现在很担心嘛，是不是？哦，两岸之间的关系啊，小马哥过去稍微缓冲一下了，但是呢，我告诉各位啊，那个没有一定的，明白意思吗？万一有个怎么样的话，军工股又要上来了，所以我认为重电股炒完之后换军工，那军工也是一样，那个没有赚钱的雷虎哈，我插播一下了啊，这个雷虎又来了哈，他没有赚钱的公司做无人机啊，公司怎么样啊？赚鸭蛋，赚鸭蛋你知道吧哈？啊，你无人机这么厉害，你卖给谁啊？营收怎么出不来啊？奇怪了嘞，就有老师每天在那边讲无人机，无人机啊。啊！你们这些吃瓜群众有没有眼睛不会看哦？他这么厉害，那营收怎么那么少？啊！无人机到底卖给谁？卖给哪一国？卖给以色列，还是伊朗？啊？还是乌克兰？还是俄罗斯？你们都不去查，其实也不用查，一定没有嘛。你看这种营收，人家战争打成这样，这种营收表示怎么样？没有嘛？啊，公司还赚鸭蛋呢，啊，股价这样炒，对不对？又来一次啊！有没有？这边死了，从这边有没有跌下来跌死了，再来一次嘛？哦，那当然啦，我认为重力完了接棒的有可能是军工了，因为两岸关系会很紧张。那军工你就不要买这种基本面那么差的，懂不懂？买哪一档大家知道啊？那一档现在在洗盘，我就暂时怎么样盖牌，不要说它啊。主力有他的想法，但是现在回到起涨点了啊，往下不可能，因为人家有7块半以上的 EPS 啊。啊，这个呢，这个是鸭蛋赚鸭蛋的公司啊，明白吗？好，那我们再回到刚才讲的融券轧空的问题，你看中兴电1514啊，对不起1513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融券余额，中兴电的融券余额，各位啊，又要开始放啊，往上啊，这个不够多，那你看雅力啊，来1514啊，舒服吧？雅力有几千张，这个被嘎死啊！很多人都觉得啊，你这公司就没有赚那么多，怎么可以这样涨？我就空你哈！我有没有讲过不要去空股票？它炒作就炒作啊你咬它，你去空它就表示你是更猪头嘛。这种股票这怎么样？它会怎么样？哎，对，先轧空，然后再杀多啊。过去这个有没有空单呢？啊，各位看一下，这一只叫世星 KY 啊，也是很多人去放空它，然后呢？只好认赔啊，稍微有点回档就认赔了，是不是？不要去空这一些有主力硬拉硬炒的股票哦，你们一定这一辈子都要把老船长的话记住。你来股票市场是来投资的，你不是来投机的。你不要看人家涨那么多，没有基本面，基本面甚至没有那么好，你就去空它，这个观念会害死你的。各位了解意思吧？那所以空头大佬叔每天在跟你们灌输一些很奇怪的这个思想，什么3324啊，这个也是啊，双红啊，有没有？嘎死人呐！这个融券都有的，对不对？你敢说你的老师没有带你空双红，对不对？还带你空这个旗红啊，最近旗红又拉起来了，对不对？今天又大涨了，你的老师有没有带你空旗红？有没有？双红旗红带你空，对不对？那你等着断头，因为接下来股东会融券要强迫回补，我就跟你说你输定了嘛，对不对？而且你会输得很惨，断头嘛。那你输的一半惨的就是这只3231啊，我不跟你讲吗？这个老 AI 啊，对不对？伟创啊也是啊，去年第4季这边开始带人家空了这个券上来的嘛，是不是啊？最近怎么慢慢要认赔回补，要开股东会的嘛？你只有赔的份啊，因为你是空在这啊，伟创再烂，人家现在在这。等到5月份开始融券强迫回补啊，有没有那个旺季来的时候，你就会相信老船长讲的话，你就看清你的老师真正的嘴脸了。因为那时候骗不了人，你老师我的融券被强迫回补了，对不对？我跟你保证，你找不到他，电话不会转给他的，业务会挡掉，你听得懂吗？那你只好再去工作，1、2、3、4、5、6年够瞪来，就像老船长讲的一模一样，这就是一个庞氏骗局，我们这样讲哈，大家都听过庞氏骗局吧，对不对？
投顾业也是一样啊，老师有证照啊，对，看上去很正直啊，对不对？有专业素养啊，学历也很棒啊，讲话起来哇都是这个啊，可以说是一个看上去光明磊落的人啊，那你就猪头啊！知人知面不知心，你没听过吗？你参加投顾要看这个老师带你做什么，而不是听他讲什么，对不对？他带你做的是放空。啊 ，AI 的股票，老 AI、小 AI 一起空，就一起死嘛，只是一个断头，一个怎么样，剩半条命嘛。你明白我的意思吗？事实摆在那边，结果呢，你还在相信他，你觉得你是不是自找的？你也不能怪别人，他讲快点也没拿枪压着你啊，是你心甘情愿上当受骗。但是如果你有看到老船长的节目，你从去年第4季你就不会去空什么老 AI、小 AI， 因为我就跟你讲过，不要去空股票。任何股票都不要空，你看我节目，你相信我，你今天会有这种输死然后断头的下场吗？不会有嘛，对不对？那纵使世芯 KY， 我知道它要往下摘下来了，我也不会叫大家赶快来放空哦，因为有的时候，对不对？公司派也好，这个主力也好，哇，你空我的股票，对不对？我给你好看都有可能哦。那我们就用趋势的力量，因为它的公司就是本益比100倍嘛。趋势力量就会叫它下来嘛，华城也是啊，中兴电、亚力啊，我告诉你，到时候都会下来的，一定会套一堆这些散户猪脑袋韭菜，套在怎么样高岗上，然后每天在等着怎么样人家来解救他，那何必把自己搞到这一步呢？所以这一集帮老船长转发出去了，因为我知道全国，听好，全国只有我会在今天预先提出警告，这些股票。是炒题材，基本面根本就没有那么好。你去把全国的节目看烂，你所听到都是假话，都是胡说八道。告诉你重电有多好，你看今天又拉涨停锁。就像当初也是同一批人，他们跟你说世芯 KY 有多好，那世芯 KY 跌了1500多块下来的时候，已经没有人敢讲世芯 KY 了。那你如果把节目回溯到那个时候的高点，你看看全国只有我一个人告诉你。这只股票已经太过分超涨，其他都是歌功颂德。那我救多少人我不知道，现在重电还没有发生，像世芯 KY 这样子往下灌，对不对？你们这些观众要小心了，尤其是你的老师带你今天去追涨停板的为了他在节目要表演嘛，对不对？你不要真的傻傻去追啊，对。但是我预估啦，华城应该还有高点。主力可能把它做到1000块，让你们看，你们不是不相信我吗？真的来1000呢，然后他再喊1200、1300，主力就是这个样子，主力是吃人不吐骨头的，他们是没有心的，懂不懂？就算有那个心是黑的，你们一定要看老船长节目，因为我专门在扯主力的后腿，因为我了解他们怎么手法是什么嘛，对不对？我是真的懂，我在股市几十年了。很多新来的老师根本什么都不懂，就是看到涨停板就跟你说好，你会被他害死，明白吗？好，那我跟大家说了，好的股票一定会出头天的。你现在如果手上抱的股票，你觉得它都没有涨，对不对？EPS 本益比那么低，你就再忍一回等到这些炒作完的那反正我说过大型股要休息的，你们都看到我的节目吗？就果然休息，对不对？那这些炒作的重电股是最后一波，也差不多告尾声了。接下来就要好股要出头天。那好股不一定是我讲的是好股啊，你看看你手上的股票，如果到今天本益比只有10几倍，我告诉你后面会一次补涨给你啦。你不要怎么样哇，把这个卖掉了，然后跑去追那个炒作的，我跟你讲你会完蛋，我可以告诉你。所以拜托帮我按赞传给大家。我的节目其实说真的，我不是以招收会员为我的做分析师的目的，所以你们会看老船长节目跟人家不一样，别人是纯粹做生意，纯粹做生意你知道吗？就是用骗的手法把你 holy key， 你现在也得到报应了。说真的，2万多点你们套的已经胡说八道了，几十档股票全部都套牢，就你老师天天还在大赚，我不知道你是为什么可以接受这样的一个事实，还是你天生喜欢被人家糟蹋被人家骗，我就不晓得。至少我的会员这档股票，目前我们都还是赚钱的，因为还原全值加5块上去，我们还是赚钱的。而且我相信它现在已经回到起涨点，起涨点听得懂吧？接下来它往下的空间没有，因为 EPS 太高了，好不好？
知道我讲什么的人就知道，要跟着老船长开大门走正路的，电话在旁边，好不好？你愿意打你就打，不愿意打我也不勉强你，好不好？明天应该是下个礼拜一，我们同一时间再会，拜拜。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